Victor，你，佛罗，目前是前3名。那个，那是林可松。虽然分数低，但是一直呈上升趋势。如果这次比赛低一点儿，而你第7名，结果会是什么？我不会再输了。回答我的问题，结果会是什么？林可松进4强，后面自己说出来， This is an 是否感激？ innocent bad. 耻辱， Bad, 一 bad. 辈子的耻辱。你放心吧，李 Just 斯， feel like to 我一定会 feel. 进4强。和林可松一起进4 I'm 强 gonna，let you go. 他一定会发挥失常的。 No, 如果没有 no. Bo is bad for not letting this little belt to 林松， ah